同学们好，今天我们开始来学习新概念三册的第37课，就是 Lesson 37 The West Haven Express 开往温斯顿海温的快车。那么像往常一样，咱们还是先来看一看这个书的生词和短语部分。首先请大家打开书170页，好，动作快些啊，170页。好，跟老师先大声读一遍生词和短语。 Now read after me. Express, punctual, condition, unshakable, face, cancel, exceptionally,Dislocate, blame, consult, direct, odd, reflect, advantage,Mighty, dawdle, chuck, large, complaint, triumph, asterisk,Conduct. 好极了，这是这个书的生词和短语。那么首先呢，我们把这个书里比较重点的词汇呢，跟老师先看一看。第一个比较重点的词汇，就是我们看一看这个快车，或者也可以表示生活中的快递。另外呢，当形容词来用，也可以表示快速的啊。这个词我相信大家，它当动词来表达，这个指表达某人的感情。传情达意，表达表示，这个意思大家比较熟悉。我们今天看的是做名词和形容词的含义。首先我们看这个词可以表示这个快车或者是快递。表示快车呢是一个可数名词，咱们看一些例子。首先指快车这个含义的时候呢，有两个表达。第一个咱们可以单独用 express 这个词，或者呢我们用个名词短语叫 express train， 这都是快车。只不过在这个短语里面，这个 express 就是当形容词来用，就是快速的，单独使用的就是名词，就是快车都行。我们看一些例子。 The 8 a.m. express to Edinburgh， 开往爱丁堡的早晨8点的快车。这个 express 在这儿是指快车，可数名词。再比如说 The Beijing to Shanghai express， 北京开往上海的这趟快车，这都是指这个快车啊。这个但是生活中快递呢也用它，但是它表示快递的这个含义呢一般是不可数名词，是抽象的这种快递服务，抽象的意思不可数。我们看一个简单例子看怎么用啊。Send goods by express， 固定搭配就 by express， 就通过快递这个形式。大家注意，表示快递是不可数名词，前面没有冠词，后面没有复数，单独使用就好了，就是用快递这个方式来发送货物，可以用它来，就是快车或者快递都可以用它。那么这个词呢，同样的我们也可以当做这个形容词来用，叫快速的。我们再看一看当形容词的一些用法。比如说 an express train， 咱们刚才看到了是一辆快车，这是当形容词来用。再比如说 an express coach， 这是一辆快速的这个长途汽车。我们知道这个 train 是火车，这 coach 呢是长途汽车， coach 也可以表示教练也行。教练是把你从这个程度带到这个程度，长途汽车把你从这个城市拉到那个城市，它很类似。或者 an express bus， 这是个长途的公共汽车，这个都可以。这是一个快速的公共汽车。这个 coach 是这长途汽车了，这个 bus 就是公共汽车。快速列车、快速的长途汽车、快速的公共汽车都可以。快车呢，往往是在中间呢，这很多站都都不停了，直达了，是这个意思。好，那么再看一个例子。Express delivery services， 这就是放在一块就快速邮递的服务，就是快递服务就好了。在这个地方呢，它还是当形容词来用，修饰这个名词 delivery， 就是快速邮递，最后再服务这个词就好了。这是当然形容词来用。
同样的，我们再看它构成复合词，还有一个重要用法叫做高速公路，就是 expressway、freeway 或者 motorway 都可以。这个我们看到前面 expressway 和 freeway 这两个搭配都用在美国，就是在北美洲，而后 motorway 这个用在英联邦国家更多一些，但意思一样，都是高速公路。那我们大声再读一下 expressway、freeway、motorway。这个都可以， motorway 这个词到未来44课咱们就会碰到了。这是 express 这个词，注意它做名词和形容词的一些特殊用法。咱们看一看44课里面这个例子，就是204页的第10行最后到第11行。204页第10行最后到第11行。On motorways you can at least travel fairly safely at high speeds. 在高速公路上你可以呢至少可以用相对比较用安全的这个方式，用快速很快的速度来行驶。这个 motorway 在这就是这个高速公路的意思，我们一看是英联邦国家用法。好，这是 express 这个词呢当做名词和形容词用法，这个重点词我们跟老师就看到这里，希望大家把特殊用法把它记住，学一下啊。好，下面一个单词比较抽象不太好理解啊，就是 condition， 我们跟老师再大声再读一遍 condition。大家可能比较熟悉这个词呢，当名词来用可以表示条件或者状况，对不对？但是在本文中比较特殊，它当作一个动词来用，做动词表示训练、影响或者使某人、某个动物等等习惯或适应某个外界的东西。还有另外一个重要派生意表示决定，这两个意思都可以。先看第一个意思，它比较抽象，咱们看一看英文解释更好理解，叫做 to train or influence a person or animal mentally， 就在大脑方面去训练或者是去影响一个人或者动物，目的是干嘛呢？ It's so that 以便于他们 do or express a particular thing without thinking about it， 而是使他们呢就不用思考这个事情，他们就会去做某个事情或者预期某个事情会发生，就是通过外界的加以影响或外界加以训练，使一个人或动物呢自动的就会做某事或自动的会这个预期某个事情会发生，就是潜移默化的影响。我们看看一些例子，比如说 People are conditioned by the society in which they live， 人们都会受到他们生活的这个社会的影响，就生活在这个社会里面受到方方面面的外界的影响，人们在某个条件下自动的就会做某事或者自动的会预期某个事情会发生。你看是影响或者训练，有这个意思。它的搭配呢，我们经常可以用 condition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 就是训练或者影响某人使他去做某事，都不见得是人，有时动物都可以。咱们看一个巴甫洛夫条件反射试验这么一个句子啊。Pavlov conditioned dogs to salivate at the sound of a bell。 这个 Pavlov 就是巴甫洛夫了，这是这个训练狗条件反射，这个比较有名气啊。他就训练这些狗怎么样呢，一听到这个铃声的时候就会流口水啊。At the sound of， 咱们以前讲过叫一听到某个声音就如何，咱们的23课讲的 at the 什么什么 of 这个结构大家应该还记得。这个 salivate 是流口水的意思，因为口水唾液叫 saliva， S-A-L-I-V-A， saliva 是口水， salivate 就是流口水的意思啊。你看训练这个狗呢，一听到铃声不用考虑的是自动的就会流口水了，你看用这个词是恰如其分的。我们再看一个指人的例子， Many women are conditioned from birth to be accepting rather than questioning， 很多一些女人呢从一出生开始就受到了外界的训练或者影响，使她怎么样呢，她们倾向于往往是去接受而不是去质疑。很多女孩子从小被教育被影响，就是碰一个事情你要顺从而不是去质疑。你看也是这个影响某人或某物，在某个情况下自动的就会去做某事。那么它的第二个意思呢也很重要，就是表示决定 condition， 这跟影响第一个意思影响某人自动去做某事有些类似啊，确实但含义还是有差别。它类似 determine 决定，我们看一些例子， environment conditions an animal's development， 环境会决定一个动物它的成长发展，环境会决定它的这个东西，跟那个影响的含义是不是有些类似呢，对吧？再比如说 What I buy is conditioned by the amount I earn， 我说我买什么是由我赚多少钱来决定的，我不会寅吃卯粮，挣多少钱我就花多少，我这花的呢不会超过我挣的钱。由什么来决定 be conditioned by， 类似于 be determined by， 意思是类似的，叫决定。
那么本文中呢出现的是 condition 的一个同根的名词形式，叫做潜移默化的影响。其实就是 condition 第一个做动词，把它变成动名词之后，就直接当名词来用了，就对某人或某物潜移默化的影响。我们再读一下 conditioning， 这是一个名词形式，潜移默化的影响。咱们看一些例子，比如说 conditioning starts as soon as boys are given guns to play with and girls are given dolls。 这个潜移默化的影响呢，从这时候就开始了。什么时候呢？一旦这个男孩子呢被给了枪让他们来玩，并且女孩子被给了这些娃娃让他们玩的时候，外界的潜移默化的影响就已经开始了。男孩子从小喜欢这个玩枪，长大之后性格要坚强，女孩子呢喜欢玩洋娃娃，长大之后性格呢比较温柔。你看这个潜移默化的影响就已经开始了。 conditioning 做抽象名词，可以当不可数名词来用。再比如说 social conditioning makes crying more difficult for men。Social conditioning 可以表示社会对于人的潜移默化的影响，也是一个名词短语。咱们这个黄颜色的搭配可以记住，也是当抽象名词不可数的。那么社会上潜移默化的影响怎么样，使得呢对于男人来说哭呢就更加困难一些啊。这个女孩子一哭，我们一看一如梨花带雨惹人怜爱，老爷们一哭非挨揍不行，对吧？你看这个社会上潜移默化的影响叫 conditioning。这是 condition 这个词当动词来用，还有它同根那个名词特殊的含义，咱们跟老师一块记住。好，下面一个重点词，咱们来看一个比较重要的副词，就是例外的、反常的，或者派生意呢表示极其特别。跟老师大声先读一遍 exceptionally， 再来一遍 exceptionally。 好，第一个意思表示例外的、反常的，这个特别好记。为什么呢？如果把后面那个 ally 去掉之后，这个 exception 当名词本身就表示个案或者特例，跟其他的东西不一样的这个事物，个案或者特例，例外的情况。那么它表示副词有这个意思，非常好理解了。咱们看个简单的例句 ：Exceptionally, students may be accepted without formal qualifications。它是在一些例外的情况下，即便没有这些正式的资质证书，学生也能够被接受。但这只是例外情况，这孩子可能有特殊的天赋或才华，即便没有什么毕业证这样的东西，我们可能也接受这个学生。这是 exceptionally， 那么由它派生一下就可以表示极其或者特别怎么怎么样，就跟一般的都不一样呗，跟例外的、反常的含义有些类似吧。哎，超出一般的，跟一般的不一样的，极其非常特别。比如说 an exceptionally talented player， 一个特别特别有才华的一个运动员，极其有才华，对吧？再比如说 the weather was exceptionally cold， 这个天气特别特别的寒冷，跟一般的冷还不一样，今天特别冷，比寻常的天气更加冷。这是极其或者特别，都可以用这个副词 exceptionally， 两个意思把它记住就好了啊。本文中用的是第二个意思。那么它的形容词形式呢，我们在14课这个贵族歹徒中曾经讲过一次，就是 exceptional， 把后面的 ly 去掉之后，我们大声再读一下 exceptional。 那还是两个意思，第一个意思还是反常的、例外的。我们看一个例子，This is an exceptional case. I've never seen anything like it before. 我说这是一个例外的、反常的一个情况，就翻译成这是一个个案，这是一个个案。我以前呢从来没有看过类似于这样的东西，这种事儿我从来没见过。这是一个反常的情况，一个个案，叫例外的、反常的 exceptional。这是这个第一个副词同根的形容词用法。同样的，这个词也可以当形容词来用，当形容词来用是一个褒义词，就是非凡的、杰出的、了不起的，表示这个意思。咱们要复习14课喽，14课贵族歹徒中讲过，它可以表示非凡的、杰出的。注意这个时候一般是褒义词了。我们看例子， The child has shown exceptional courage， 这个孩子表现出了非凡的勇气，一个非凡的、杰出的、突出的，可以用它，非凡的勇气。再比如说 Her scores are quite exceptional， 这个女孩子的成绩呢相当的突出，特别好。这个突出不是特别低，肯定是特别高了。注意这个词当形容词是褒义词，表示杰出的、突出的，这个非凡的。它有好几个类似的词汇，我们来复习一下。在第一课里有一个词跟它类似，就是 extraordinary， 这个词我们在14课生词中也提过啊，表示杰出的、突出的、非凡的。大声再读一下 extraordinary。 注意这个 TR 本来发 X， 但是在 X 后面因为有 EX，
在作怪，后面声带的震动一下要浊化。偶尔呢，在美音中有个卷舌的动作，大声那边 extraordinary, extraordinary, 这也表示非凡的、杰出的、突出的。我们看一些例子，比如说 her extraordinary beauty, 这个女孩子非凡的美貌。哎呀，美如天仙，沉鱼落雁，闭月羞花，特别美丽。再比如说 Nelson Mandela is a truly exceptional man。哎，这个例句我们在十四课生词中也讲过，还记得吗？纳尔逊·曼德拉就是已经作古的这位伟人，已经去世了，对吧？他真是一个非常杰出的人呢、了不起的人，非凡的、杰出的，可以这么来说。那当然呢，这个例句呢是以前老的例句，如果在现在就得把 is 换成 was 了，对吧？是一个非常杰出的人，好了不起。它的同义词十四课我们讲过，十四课生词中说过，就是这样一个词在里面 ，remarkable。也可以表示非凡的、突出的、杰出的，对吧？我们看一些例子 ：a remarkable feat, 一个非凡的功绩。这个 feat 本来可以表示丰功伟绩，非凡的功绩就是丰功伟绩，做出非常了不起的成就。再比如说，再看一个例子 ：a remarkable achievement, 一个非凡的成就。achievement 可表示取得的成就吧，非凡的、突出的、杰出的。咱们再复习一下这个三个词，第一个叫 exceptional。第二个叫 extraordinary, 第三个呢就是本文中的 remarkable。再来一遍，这三个叫 exceptional, extraordinary, 还有 remarkable, 这三个可以同时记住。那么我们最后再看一看这个 exceptional 的同根的名词，就是例外的情况、个案这个词。直接把后面那个 al 也去掉了，大声里面 exception, 这个词本来就表示例外的情况或者个案。我们看几个例句，同时看看这里边常见的搭配。We all laughed, with the exception of Maggie. 除了 Maggie 之外呢，我们大家都笑了。With the exception of 这个结构，我们在27课里讲过，表示除了什么什么之外，类似于介词 except, 对吧？除了 Maggie 之外，我们大家都笑了。With the exception of 这个比较文气一些，在写作中用更适合。还有呢 ，Each plant, without exception,contains some kind of salt. 他说每一种植物毫无例外的都会含有某种类型的盐。这毫无例外的叫 without exception, 没有例外情况，毫无例外。注意后面这儿不仅也不加冠词，也不用复数，固定搭配把它记住就好了。这个是我们在27课中见过的句子，我们复习在130页的第11行。130页第11行，Tramps seem to be the only exception to this general rule. 流浪汉看似是这个普世性的规律的唯一的一个例外情况。在这里面看到 exception 后面介词搭配有跟 to 搭配， exception to something 什么什么的例外情况，注意后面这个的要用介词 to。 三个搭配，第一个叫除了什么之外， with the exception of， 第二个叫毫无例外的， without exception， 第三个是什么什么的例外情况， exception to something。这几个结构把它记住之后，我们如虎添双翼，不但认识，而且我们自己会用了，这词就火起来了。好 ，exceptionally 这个副词，我们跟老师就看到这儿。下面一个比较重要的词，咱们来看一看这个 dislocate， 多义字。那做动词一般有两个意思，第一个叫打乱或者扰乱某个计划呀、某一个安排等等；第二个呢，就是在医学上呢是脱臼。那我们大声再读一下，注意重音 is on the first syllable， 在第一个音节，大声里面。dislocate 叫做打乱或者扰乱，派生意是使脱臼啊。咱们先看一看表示打乱扰乱的一些例子，比如说 flies have been dislocated by the fog， 这个 fly 就航班了，可能我们机场的航班呢现在被打乱了，被扰乱了，为什么呢？因为有浓雾，现在有下大雾了，很多这个航班只好推迟或者取消了。你看打乱扰乱某个计划某个安排，用 dislocate 是比较这个贴切的。那我们看在本文中呢也是这么来用的，请看本文，就是在170页的第5到第6行，170页课文的第5到第6行，看他怎么说啊。他说 only an exceptionally heavy snowfall might temporarily dislocate railway services。 还有刚才的这个重点词的复习啊，只有一个 exceptionally heavy snowfall， 怎么 snowfall 是下雪啊，这个 exceptionally 就极其吧，极其特别，只有呢那些特别特别大的雪
可能临时的打乱或者扰乱我们铁路服务。一般飞机很容易因为下雾就推迟了，但是这个火车一般都会准时发生，准时发车，除非是特别大的大雪。你看，这扰乱或打乱某个计划、某个安排叫 dislocate。但是派生意呢是表示使脱臼，是个使役动词，特别好记，因为这个locate 或者都用 locate 这个动词表示确定什么是位置，使它从位置里出来了，不是脱臼了吗？关节脱臼。我们看例子 ，dislocate one's ankle，dislocate one's wrist， 等等，这个都可以啊。比如说这个扭了晚上把某人的这个脚踝给扭了，把某人的腕子给脱臼了，等等，脚踝 ankle。Wrist 手腕子脱臼了，就关节出来了。还有，你看，当形容词来用 ，a dislocated finger， 一个脱臼的手指。这个手指呢，可能打球时扭了一下，这个手指指关节脱臼了。这个脱臼了的，当过去分词当形容词来用，叫 dislocated 就好了。同样，它的名词形式呢，也是两个意思。我们先大声先读一下 ，dislocation。两个意思，第一个表示混乱，就是第一个它做动词不是打乱和扰乱吗？打乱扰乱之后的状态就混乱，混乱状态可以用它。第二个意思就是表示医学上的脱臼，这个名词都可以啊。我们同样看一些例子，比如第一个看表示混乱这个意思。These policies could cause severe economic and social dislocation. 他说这些政策呀，可能会导致严重的经济和社会上的混乱。这个混乱叫 dislocation， 就来自动词 dislocate 就好了。那么它同样表示脱臼也行， dislocation of the shoulder 就肩膀的脱臼，什么什么的脱臼都可以。记住，动词名词都是两个意思，名词的含义继承了动词的两个含义，非常好记。好，这个稍微生疏一点的词汇我们跟老师就看到这儿。好，下一个单词我们来看一看一个重要的动词，就是责备、指责。跟老师大声先读两遍 ，blame， 这个词大家可能还有印象，在31课咱们说过，用这个词表示责备呢，它一般多强调是某人的责任，这个人这个事情应该为这个结果来负责。咱们先看一看英文解释，可能理解的更为深刻啊。Blame 表示 to say or think that somebody or something is responsible for something bad， 就是说或者认为某个人或某个东西应该为某个倒霉的事情、不好的事来负责，就是责备、指责，就都怨你，强调是某人的责任。咱们看个简单例子 ：A bad workman blames his tools， 就是一个笨拙的一个工匠手艺人，这个工人总是指责呢他自己工具不好，就拙匠烂，这个赖什么呢？赖他的工具，这个太烂，不是啊，不是我水平低，是这工具不好使，这是笨拙的工匠总是指责他自己的工具，强调是某人的责任。这个词搭配呢，有一组搭配咱们在31课讲过，算复习了，就是把某个事情归咎到某人身上。比如说第一个搭配叫 blame somebody for something for something， 指责前面这个人或前面的事情，为了什么呢？因为后面的事情指责他，强调是他的责任。或者倒过来说，把这个倒霉的结果放到前面， blame something on somebody for something， 这个好理解，就是把某个倒霉的结果归咎到了某人身上，归咎到我们是身上嘛，那上嘛跟那 on 很类似。那咱们看一组例子 ，They blame George for the failure， 或者 They blame the failure on George， 意思一样。来，他们指责乔治，为什么呢？就因为这次失败而指责乔治，都说是他的责任。或者倒过来，他们把这次失利归咎到了乔治身上，这两个都可以。同样 ，blame 做动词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表达，顺便可以记住，就是这个事情都怨谁。Somebody or something is to blame for something， 这个特别注意，这个 blame to blame 在这儿得用主动，尽管含义似乎是被动，某个人应该受指责，但在这儿用主动表达被动的含义，都我这个事我应该负责， I am to blame， 不能说 to be blamed， 这个不行啊。同样刚才那句话可以改成 George is to blame for the failure， 不能说 George is to be blamed， 不行啊。这里主动表达被动含义叫 be to blame，为某事可以加 for something 就好了。下面开始一个重要的复习，咱们在当时的31课讲过上下级之间的责备，一般发生在上下级之间，用这么两个动词搭配都是 somebody 后面加 for something。 来，我们大声来一遍 reprimand， 好，再来第二个 rebuke，
rebuke， 因为这个事而指责某人。咱们看例子呗，比方说 ，I was reprimanded， but I was rebuked by my manager for being late。我因为迟到而受到了我们这个经理的指责。你看，因为这个事后面加 for 就行了。这个再看一下，在第31课里面146页第16到17行，146页的16到17行有这么一句话。Recognizing who the customer was, the manager was most apologetic and reprimanded the assistant severely. 因为认出来顾客是谁了，这个经理呢特别特别抱歉，并且严厉的指责了这位售货员。经理批评售货员用这个 reprimand 非常贴切，这个一般用在上下级之间。还有呢，我们以前说情绪化的指责某人，就气急败坏了都喊起来了。我们很生气的气氛的情绪化的指责，我们用这个词大声里面 accuse， 大家可能还记得这个词呢，后面加 somebody 之后得加 of something， 不加 for 了，而且这是多义词，不但可以表示指责，也可以表示指控或控告，两个这个含义都可以，搭配都完全一样。我们看例子，这是我们在第16课见过的，就是74页第10到11行，74页10到11行。Dmitry immediately went to Aliko's house and angrily accused him of stealing the lamb. Dmitry 呢立刻跑到了阿列奇科家里去，并且气愤地指责他偷了他们家的绵羊，用的场合恰如其分。即便没有这 angrily 来限定的话， accused 一般也用在这个情绪化的气愤的这个场合，是最贴切的。这个到了第4册还会看到这个词的用法。好，我们还有呢，在上次课说那个就是一般的批评某人了，正式的去批评某人就用这个词就好了，这是最简单的一个词，我们大声里面 criticize， 但读快之后中间这个字母 t 又会轻轻把它转成 d， 这个 t 本来发 t 就是把它转成 d， 再快点 criticize， 哎，就是因为某事而批评某人，没有什么特殊含义，就是因为这个事而批评他就好了。 He was criticized for his delay in dealing with the matter，他因为处理这个事情这个耽误了，耽误功夫了，所以受到了批评。 delay 表示耽误、延误、延迟啊。好，还有一组呢叫 censure somebody for something， 这都是复习31课说过，还记得吗？表示什么意思？他一般强调严厉的指责，他未必很情绪化，但是措辞比较重了，严厉的批评了某人，严厉的批评啊。那么我们同样看例子， ministers were censured for their lack of decisiveness during the crisisminister 就部长或者大臣了，对，这些部长们或者大臣们受到了严厉的批评，因为什么？因为他们在危机期间呢不够果断，这个 decisiveness 表示果断，这是这么一个。好，这叫 censure， 跟这 criticize 可以同时记，我们再大声读一遍 censure， 哎，正常搭配一般后面都是加 for， 这比较正常的这个普通的搭配啊。还有 scold somebody for something， 大家还记得是什么意思吗？有的同学可能能回忆起来， scold 一般都表示长辈对晚辈的批评，那就类似于我们的诟病，那个诟一个言字边加个前后的后，跟那个 scold 的发音类似吧，长辈对晚辈的批评用它更合适一些，搭配是正常的后面加 for。 我们复习， His mother scolded him for breaking her favorite vase， 他的妈妈呢因为这个孩子打碎了妈妈最心爱的这个花瓶而批评了，骂了孩子一顿，可以这么说。这 scold， 你看长辈对晚辈用这个词是最贴切的。vase 也可以读成 vase， 这个 vase 当然并不是我们穿的 vase， 还只是英式发音，美式读成 vase 或者 vase 都可以啊。那么再复习 reproach somebody for something， 这个比较文言一些了，这也是表示批评，但这个批评一般强调某人没有做某事而指责他。这个事情他应该做却没有完成，因为他没有做，没有完成应该做的事而指责啊。好，我们把这个词不好读在大声里面 reproach， 哎，这是因为这个事，把第一个也大声里面 scold， 注意不要读 scold， 这有这么一个浊化。那么因为没有做某事，我们可以看一个例子， He reproached me for not answering his letter， 他因为我没有回他的信呢而指责我，在这里面用这个 reproach 是恰如其分的，应该做而没有做某事而批评叫 reproach， 对吧？可以用它。还有我们以前见过很经典的这 condemn， 这个词一般叫谴责，什么意思呢？就大家一致性的批评，大家都批评它叫谴责。我们再来一遍，注意 m n 两个一块，最后那个这个 n 是不发音的， m 发音，所以最后嘴闭住。再来一遍 condemn， 来闭好嘴，这是表示谴责。
那后面加 for 呢，是因为某事而谴责。后面加 as 呢，大家可能还记得，就谴责为是什么，把什么什么前者谴责为是。比如说 ，The movie was condemned for its sexism。这部电影因为它的性别歧视而受到谴责。这个 for 是表示因为。那么下面呢 ，The terrorist attack was condemned as an act of barbarism and cowardice。这次恐怖袭击被谴责为是，注意 as 是作为或者是的意思。这么一个行为或行径，什么行为呢？野蛮和懦弱的行径。这两个词咱们以前都见过，因为这例句咱们以前31课讲过啊。我们再读一下这个野蛮 ，barbarism， 野蛮人就是 barbar， 啊，它的反义词就是 civilization， 就文明啊。再读一下后面的懦弱 ，cowardice， 懦夫、胆小鬼，就是把后面 ic 去掉 coward， 就懦夫的意思就好了啊。好，这是我们复习了一下在31课讲过的这个批评 blame 相关的词汇，这个重点词我们跟老师就看到这里。下面一个比较重点的词呢，咱们看一看这个向某人请教或者是查阅某些资料，你看含义类似吧，只不过第一个向某人请教，它的宾语一般是人，而查阅呢，后面一般是什么材料啊、字典啊、地图啊、一些什么什么参考资料，宾语不同，但含义是类似的。我们先看第一个意思，就是向某人请教这个意思。常见搭配呢，可以跟 consult an expert， 向一位专家请教一下； consult a doctor， 向医生请教一下； consult a lawyer， 向一个这个律师请教一下。这都是询问比较专业的人士。看一个完整的句子： If symptoms persist， consult a doctor without delay。 很好翻译， persist 可以表示持续，持续。如果这个 symptom 它是症状了，如果症状持续下去，那么不要耽搁，马上咨询一下或者向一个医生请教一下究竟是怎么一回事。你看向某人请教，向某人询问 consult， 后面一般都是跟一个专业人士。那么第二个意思表示查阅，查阅的宾语呢一般是做什么字典啊、地图啊、一些参考资料。这个时候呢它特别类似另外一个动词短语，就 refer to。 refer to 是个多义的短语，咱们可以表示称呼为是，refer to A as B， 咱们第四课讲过啊，也可以表示指的是什么。What I have to say refers to all of you， 我说的话跟你们大家都有关系，都是指的是你们，跟你们有关系，可以用 refer to， 但那意思特别多。 refer to 也可以表示查阅啊。这个时候两个动词和短语是能够替换的啊。常见搭配有 consult 或者是 refer to a timetable。 a timetable 表示一个时刻表啊，就是一个时间表、日程安排，查阅它，或者查阅一个 map， 一个地图，或查阅一个 dictionary， 查阅字典等等等等，这个都可以，这两个搭配能够替换啊。我们看一下在本文中，就是第170页的第九到第十行，170页第九到第十行。 After consulting my railway timetable, I noted with satisfaction that there was an express train to West Haven. 在查阅了一下我的列车时刻表之后，我非常满意地注意到，确实有一趟开往温斯顿海温的一趟快速列车。这是查了一下时刻表。你再比如说，在另外一课书中，就是39课里面很快会讲到了，就是178页的19到20行，178页的19到20行有这么一句话： Bruce consulted the map once more and told them that the village was now only 15 miles away。布鲁斯呢，再一次查看了一下这个地图。Once more 是 once again 再来一次的意思啊，并且告诉我们说，那么这个村子现在仅仅有15英里这么远了，马上就快到了。你看，查时刻表、查阅地图 ，consult 在这儿是及物动词，都可以。在这里面都可以换成 refer to， 表示这个意思是类似的。但是我们最后看一看，表示查字典这个表达呀，这个 consult 和 refer to， 还有我们大家比较熟悉的查字典，还有就 look up。这个从搭配有什么不一样啊？比如说我在一本字典里查这个单词，那么 consult refer to 它的宾语呢应该是字典，因为它查阅什么资料嘛，应该先跟字典。 consult or refer to a dictionary for the word， 在一本字典中查阅这个单词，在 for 后面跟字典啊。但是 look up 表示查字典的时候，它的宾语一般是这个单词，不能是字典啊，所以应该这么说。Look up the word in a dictionary， 这两个查字典一定把它区分开。Consult the dictionary for the word，refer to the dictionary for the word， 但 look up the word in
a dictionary， 这个一定要区分开，在说的时候不要用错了，这个光记中文含义不行，要把搭配记住。好， consult 这两个重点含义希望大家都牢牢记住，非常重要。这个单词跟老师看到这儿。好，下面我们来看一个重要的一个副词，叫做 direct。 这个词可能大家觉得不是形容词吗？这个词可以当副词来用，只不过用的时候呢，有些特殊的注意事项就好了啊。我们大声来读一下 direct， direct。 它当副词来用呢，一般来说只有两个意思。第一个词表示中途不停的，就一直到那个地方中途不停顿。第二意思表示不经过任何中间环节的，直接的径直力，这个意思。当然它当副词来用一般来说都能换成 directly， 只不过这两个意思的时候呢，可以用 directly， 可以用 direct， 但表示其他的含义的时候一般副词都用 directly 就好了。就是 direct 这个副词都能换成 directly， 它表示中途不停的或者不经中间环节的。我们先看一看第一个意思，表示中途不停的，看一下英文解释。它表示 without stopping or changing direction， 没有停顿或不改变方向，就直达这个地方，一直到那个地方，这个时候完全等于 directly， 我们说它可以换成 directly。 我们看一个例子， The train goes there direct， 这辆火车直达那里，中途不停顿或不改变方向，这个地方当然可以换成 directly， 我们说了 direct 这个副词都能换成 directly。 第二个意思表示 with no one in between， 在中间没有任何中间人或者没有任何中间环节，表示这个意思也相当于 directly， 因为这个词当副词完全可以替换成加 ly 的这个形式是可以的。我们看例子， He decided to contact the manager direct， 他决定直接呢跟经理去联系，而不是听过中间人去传话，直接跟经理去联系，没有中间环节， direct directly 都是正确的。所以呢，它表示这么两个含义的时候是可以用这个副词 direct， 但是如果在其他的用法下面一般我们要用 directly， 比如说在一些特殊的这个位置，比如说用这个词来修饰其他的形容词副词或者动词的时候，我们一般都用 directly， 而不能用 direct 来直接修饰形容词副词或者动词。我们看一些例子，比如说 He's directly responsible to the boss， 他直接向老板来负责。那么这个 directly 修饰形容词 responsible， 这个时候咱们就不适合用 direct responsible， 非常别扭啊。那限定形容词直接用 directly 而不能用 direct。 再比如说 The new property tax law won't directly affect us， 这个新的这个物业税法律并不会直接影响到我们。你注意在这里面直接用 directly 这个词来修饰动词 affect， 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不能用 direct， 就用它来直接修饰形容词副词或者动词的时候，咱们要用 directly 而不能 direct， 这是第一个要注意的地方。另外这个 directly 本身表示特殊含义的时候，它也不能够 direct 来这个表示， indirect 只有刚才说的两个意思。比如说 directly 可以表示就在或者正在某个地方，就在或者正在这个含义也不能用 direct。 比如说看例子， It was a small house directly behind the church， 这是一个小房子，它就在教堂的后面，就在正在，这时候用 directly 它不能够换成 direct， 这是特殊的意思啊。那么 directly 还有一个常见意思就是 immediate 立即或立刻，表示这个含义也不能用 direct 这个副词。我们看例子，He left directly after the show， 他在表演结束之后立刻就走了，直接离开了，在这个地方也不能换成 direct。 这是看到 direct 呢表示副词，当副词来用的时候场合比较窄，一般用在两个特殊含义而且有一些特殊的限制啊。但是 directly 这个副词就是万用的，用它是万无一失，肯定没有任何问题的。你看这好多副词都是加不加 ly 之后呢含义有些区别，咱们看一些例子啊。你像这个 deep可以当副词来用， deeply 本身也是副词啊。这个 deep 呢既是形容词又是副词，它做副词的时候呢一般表示物理上的很深，就用尺能量出来的这个深，而 deeply 呢一般表示抽象的深，像深深的打动了我们，这个时候用 deeply 合适一些。那我们看一些例子， He pushed the stick deep into the mud， 他把这根棍儿，这根木棍深深的插到了泥巴里面去。你看这个 deep 是表示物理上的深，这个时候用 deep 更合适，而不要用 deeply。 再
再看这句话 ，He was deeply moved， 他被深深的打动了。这是指感情上深深打动了，没法用尺量了。这是比喻意抽象的含义，用 deeply 好一些。再比如说这一对词 ，hi 和 highly，hi 当形容词、副词都可以，但 highly 呢，它本身只能当副词。那么这两个词都是副词的时候有什么区别呢 ？hi 一般表示这个高矮，物理上的高矮，可以用尺量的。而 highly 呢 ？highly 一般是比喻，是抽象的，用尺量不了的，高度地怎么怎么样啊？我们看例子 ，He climbed high up the mountain， 他爬到了这个高山之上，爬得很高，爬到了山上。这个 high 表示高矮嘛，物理上的高，爬得很高，用副词修饰这个 climb， 用 high 是正确的。但是这句话，看这句话 ，It is highly confidential， 这个东西是高度机密的。Confidential 就机密的，就不能这个去传出来。高度地，这个高度是没法量的，是抽象的比喻意，用 highly 好一些。再比如说 wide 或 widely 也类似啊。wide 这个词既是形容词又是副词，它做副词时一般表示可以量的这个宽，而这个 widely 一般做比喻，抽象的，比如说宽泛的、宽广地做比喻啊。常见一些，我们看例子 ：Open your mouth wide， 把嘴张大一些。把嘴张大一些，物理上的大一些，张更宽一些，可以这么说。但 widely 是比喻，比如说 ，He seems to be widely known here。这个人看似啊，在这个地方啊，名气很大呢，他很多人都认识他。那 be widely 也是一个宽，但这个宽是没法量的，是比喻的，就很多人都认识他，这知名度很宽，是这个意思。好，还有像这个 sharp 和 sharply， 这个比较特殊啊。这个 sharp 呢，当然是可以当形容词，它做副词也行。它做副词是跟 sharply 有什么区别呢？这个我们也看一看。那我们知道这个 sharp， 它做副词时只有两个含义，特殊的含义，就跟我们那个 direct 做副词只有两个特殊含义是类似的。你看特别像啊，表示哪两个含义呢？第一个表示准时地，这个我们讲过，它像那 punctually， 表示准时地这个含义，它用 sharp 而不用 sharply。我们看例子 ，We're meeting at 1:30 sharp， 我们两个人呢将在1:30的时候准时见面。At 1:30 sharp， 1:30、1:30的是准时见面，准时地，它一般直接放在这个时间啊，1:30、8:00的后面，是副词，表示准时地。那么第二个意思呢，表示急转弯，就是拐弯的时候，这个很紧急，急转弯，这个时候也用副词 sharp， turn sharp left， turn sharp right， 就急左这个左向左急转弯，向右急转弯，这个时候它也是副词，修饰这个 turn 嘛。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用这个 sharp 而不用 sharply。同样看一个例子 ，You turn sharp right at a crossroads。你在路口的时候呢，向右边急转弯就可以了。这个 sharp 在这里边，而不要混成 sharply。这个两个特殊的语境下用 sharp 而不用 sharply。这个跟那个 direct directly 不一样，为什么 ？direct 可以表示两个特殊含义，但它表示两个含义时都能换成 directly， 但 sharp 呢，这些特殊含义下就不能换成 sharply。在其他的sharply 的含义下呢，它也同样不能换成 sharp。我们看看在其他的一些情况下，一般都是 sharply。我们看例子 ：Interest rates have fallen sharply over the past few weeks。在过去的几周之中，这个利率呢是急剧的下降。这个急剧的 sharply， 急剧的下降，急剧上升。这个里面用 sharply 不能 sharp， 因为 sharp 只能表示这个我们说准时地，还有表示急转弯的时候才能用。再比如说这句话 ，The government has been sharply criticized for human rights violations。这个政府呢受到了严厉的批评，为什么呢？因为违反了人权而受到了严厉的指责、严厉批评。严厉地用 sharply 来修饰动词 be criticized， 这个地方不能换成 sharp。重复一遍 ，sharp 表两个意思，第一个表示准时地，第二个表示拐弯的时候很紧急。好，这个重点词我们跟老师看到这儿。下面一个比较重要的词汇，咱们来看一看这个胜利或者成功，也可以表示胜利、成功的喜悦。做动词来用呢，就是获得成功或者取胜啊。大家注意这个发音，这个词比较正式啊。我们大声来一遍 ，triumph。好，先看当名词来用，做名词、动词发音、拼写完全一样啊。当名词来用可以表示成功、胜利，表示成功、胜利这个含义是可数的，一次、两次成功可以数，对吧？比如说 ，one of the triumphs。One of the triumphs of modern science， 当代科学的成功之一，或当代科技的这个胜利之一。
这个成功或胜利，这是一个是可数名词了。但是这个词也可以表示成功的这个胜利的喜悦，表示这个意思的时候就不可数了。那喜悦嘛是抽象的情绪嘛，不可数了。比如说看例子 ，The winning team returned home in triumph。这个得胜的这个队伍呢，哎，这个凯旋归来。这个 in triumph 就带着成功的喜悦而归来了，叫凯旋归来。这个里边 in triumph 这是表示成功的喜悦，胜利的喜悦，在这不可数名词，固定搭配 do something in triumph， 可以这么来说。再比如说 ，there was a note of triumph in her voice， a note of triumph 也是一个固定搭配，表示有一点得意洋洋的语气。这个 note 可以表示人说话或写字的是某种态度啊，某种语气等等等等啊，这个就是一种得意的取胜的这种语气，就是得意洋洋的语气。这个女孩子的这个语音之中啊，在讲话的这个语调之中有一丝得意。A note of triumph， note 在这并不是笔记啊，就是这个情绪语气这个意思。表示这个意思的时候，这个 triumph 是不可数的。那么同样这个词呢，也可以当作当然我们再看一看一个例子，就是我们在第六课讲过的凯旋门。叫 Arch of Triumph， 其实严格来说在这里面 Triumph 也是表示得胜或者这个成功的这个喜悦，在这是不可数的。 Arch 表示穹顶嘛，就是大的拱顶或拱门，可以用它啊。好，这是这个凯旋门。那么 Triumph 这个词呢，可以当动词来用，就是取得胜利或者取胜。如果打败了某人，这个击败了某人，可以用 triumph 加动词，加介词 over 就好了。这动词短语后面就可以加宾语了啊，就击败了或战胜了某人。我们看例子 ：In the end, good shall triumph over evil。最终，善一定会击败恶。注意 ，good 和 evil 在这个地方都是当不可数名词来用。我们经常说善恶之间的战斗 ，a battle between good and evil， 在这儿都是不可数名词了。所以这个善最终一定将取这个打败恶，善这个会击败恶，是这么一个意思。那么它还有它的形容词形式和副词形式，得胜的凯旋的形容词叫 triumphant， 我们跟老师大声再读一下 triumphant 叫得胜的或凯旋的取胜的。我们看一个例子 a triumphant cheer， 一个胜利的欢呼 cheer 啊，我们取胜了，胜利啦，哎，这个胜利的欢呼可以用它。那么副词呢，就后面再加 ly 就好了，得胜地，这个胜利地就好了。我们大声再读一下 ，triumphantly， 得胜地、取胜地。这个副词在新概念三册会有。我们看244页15到16行，244页的15到16行。Who has not stood in awe at the sight of a spider pouncing on the fly？Or a column of ants triumphantly bearing home an enormous dead beetle， 就是我们在看到一个大的蜘蛛啊扑向一只苍蝇的时候，或者这么一对啊这个蚂蚁得胜凯旋背回家一只巨大的死甲虫的时候，我们有谁不会对他们充满了敬畏呢？哎，是这么一个。你看这个得胜凯旋地修饰这个动词 bear triumphantly 的胜利地背回了一只死甲虫，还可以用它。这是 triumphant 还有副词 triumphantly 几个用法。注意这个 triumph 当名词两个意思，一个可数一个不数，做动词不及物 triumph over 就可以后面加宾语了。好，这个重点词跟老师就看到这儿。下面一个比较重点的词，咱们来看看后面最后一个重要词汇，就是星号这个词啊，跟老师大声再读一下 asterisk，表示星号，就是我们在括号里这么一个，在一般在书上有注释的时候打一个星号。这个词为什么看一看呢？它有个字根啊，你看到 aster 或者 aster 出现这个拼写了，它一般都是表示星星，就 star， 有这个含义，指星星啊。我们看几个常见的词，像 astronomy， 这表示天文学，研究星星的嘛，离不开星星 aster 有这拼写啊。astronomical 叫天文学的。或者天文数字的，可以指天文学的，或者表示数量很大天文数字的，这个到4册28课会看到这个形容词。我们先读一下第一个词，天文学 astronomy， 再读第二个，天文的或天文数字的 astronomical， 好记了。
还有像 astrology 也有 astrology ology 一般表示去研究，研究星星，这是古代的咱们叫占星术，他们研究星星。我们大声里面 astrology 叫占星术。后面这个 astronomics 表示航天学，为什么呢？这个 astr 一般表示星星，大家还记得吗？在32课里面讲过 NAU 三个字母放在一块表示船 ship， 研究在星星之间开船的这个学问。 CS 表示某个学问吗？ Physics 不是物理学吗？刚好是航天学，研究在宇宙空间开船的学问。我们再来一遍 Astronomics。那么宇航员呢，就是把后面那个 ICS 去掉，就宇航员像杨利伟这种人。那我们读一下 astronaut。还有一个词叫大灾难，我们再来一遍 disaster。ASTR 也是星星。这个 DIS 呢，这个表示不好的，有灾的。所以这个意思本来表示灾星、扫帚星。那么流星划过一个这个空中，或者一个大彗星带个像扫把一样，从天上划过，我们往往预示着在地球上有灾难，就是灾星、扫帚星，排成一叫大灾难，非常好记。那我们再读一下 disaster， 同样英国人读成 disaster， 美国人读成 disaster 都行，两个发音都可以。还有呢 asterisk 表示星号，是本文中这个词啊。还有 asteroid， 这是咱们太阳系里面那个小行星，尤其表示火星和木星之间的这个小行星带。我们再读一下 asteroid。好，这是看跟星星这个相关的一些字根的同根字。好，这个书的生词和短语，我们跟老师就学习到这里。